来，它的开关呢在这里。你看它的音乐很复古，那真的很像孔雀老师的鼓那种。它这个上面也是非常多的按键，这边都是可以敲打的乐器哦，都是可以做敲打乐器。这个鼓声音非常扎实，然后它可以调大小声，然后还有很多的音效。插那个 USB 的，就是你可以放自己的歌，然后这边可以调整频数。它还有副鼓棒，鼓棒可以拿来敲。它这个音质非常好，都是一些儿歌。这边可以暂停，切换模式，好，然后椅子都付给你了，很大一座，而且它椅子蛮稳的。